74岁资深艺人万沙浪，从70年代开始以《风从哪里来》《爱你一万年》走红两岸三地。不过今天清晨却传出他离世，结束他原名歌王的一生。是悲男族歌手，1971年为电影《风从哪里来》献唱同名主题曲后声名大噪，后续更演唱了《纳鲁湾情歌》《爱你一万年》以及《美酒加咖啡》等，奠定他在歌坛的地位，被封为山地歌王，也是琼瑶邀请的御用歌手。不过后来他身体状况不佳，先是因为跌倒导致脑部受伤，近年又中风半瘫，更曾两度肾衰竭送急诊，如今放下了病苦，结束他原名歌王传奇一生。Hello， 我是叶明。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